香港郊遊呢個軟件提供香港遠足路線嘅資訊，唔收費用，而家提供繁體中文版本。軟件包含超過70條香港遠足路線，例如麥理浩徑、港島徑、鳳凰徑、南生圍、大帽山、城門水塘、新娘潭、八仙嶺同龍脊等路線。路線資訊包括路線簡介、難度同景色評分、沿途景點、需時、交通、地圖同圖片。使用者亦都可以按照地區嚟搜尋路線。軟件更加提供精選路線供使用者選擇，精選路線分為季節限定、輕鬆美景同難度挑戰3大類。